大家好，我是小慧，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近日赵女士在外面忙碌回家后，中午12点，赵女士拿出丈夫头天买的一条大苦瓜，刚才只经过菜市场买的一斤虾，打算炒一盆虾仁炒苦瓜。吃饭的时候，赵女士觉得苦瓜炒虾仁味道不错，自己就吃了大半盘，那天也没吃别的什么食物。赵女士吃完午饭不久，她就觉得有点不舒服，过了一会相继出现了翻胃、心慌、头晕等的症状，卧床休息片刻后发生呕吐，紧接着肚子发生了剧痛，多次呕吐和腹泻后，赵女士感到全身乏力，当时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以为是凉到胃了造成的。中午1点左右，赵女士79岁的母亲朱大妈也跨进家门，那桌上有女儿吃剩的小半盘虾仁炒苦瓜，毫不知情的她立马拿起筷子吃了起来。吃完后，朱大妈就坐在沙发上看起电视来，大约20分钟左右，她突然感觉眼前一黑便倒了下去。闻听动静的赵女士看到母亲的状况后，随后给丈夫和儿子打了电话，期间朱大妈也出现了和女儿类似的症状，赵女士强忍着身体的不适照顾母亲，并搀扶她到床上休息。之后李先生和儿子赶回家里，发现朱大妈已经昏迷不醒，呼叫不应，口中街上都是呕吐物，家人吓慌了，赶紧拨打了120，将母女俩送到了就近的医院进行急救，两母女双双入院紧急抢救。在当地医院急诊科医生根据他们的临床表现，初步考虑为食物中毒，昏迷不醒的朱大妈被送入急诊重症监护室，赵女士就入住普通的病房，医务人员随即对他们进行了针对性的治疗。由于朱大妈年纪大，病情危重，曾一度面临病危，好在在经过有效的治理后，朱大妈于当日半夜苏醒过来，随后两个人的呕吐、头晕、腹泻等的症状也已经消失了，转危为安，目前母女俩已经康复出院了。最后被诊断为食物中毒，原因就是虾仁炒苦瓜所引起的。苦瓜我们经常吃，是我们生活中离不开的一种绿色蔬菜，虽然苦瓜的味道微苦，但是它的功效是非常好的，经常食用可以清火去热，而且还可以开胃助消化，非常有利于身体的健康。但是原来食用苦瓜也是有禁忌的，我们平时食用苦瓜的时候是不能和这些食物一起食用的，如果我们平时食用的时候不注意的话，就可能对身体健康造成危害。那么到底有些什么食物是不可以和苦瓜同食的呢？第一，苦瓜和虾，苦瓜不能与虾同食，因为苦瓜是一种含有丰富维生素 C 的食物，而虾等原可类食物当中含有高浓度的五价砷化合物，这种营养物质与维生素 C 在人体内结合，会转变为砒霜，对人体的健康危害很大。苦瓜和虾引起的中毒有以下的表现：一、会出现肠胃道的表现，患者会出现恶心、呕吐、腹痛、腹泻、腹胀以及脓血便等的情况，这种情况主要是由于中毒以后损伤肠胃道黏膜以后而引起的。二、苦瓜跟虾中毒以后会出现神经系统的损害症状，患者会出现头疼、头晕、嘴麻、四肢抽筋等症状，也会出现血压降低，甚至会出现休克等症状。三、苦瓜和虾中毒以后，如果是细菌性食物中毒，往往会出现发高烧，患者有惊厥、抽搐以及影响到呼吸道的症状，会出现呼吸困难等一系列的症状，有的患者会出现全身的脏器功能障碍，会出现危及生命的情况存在。第二，苦瓜不能和山竹一起同食，单独吃适量的苦瓜对于虚火旺盛以及肝火旺盛的人来说是有诸多好处的，但是我们都知道在水果当中，山竹也是一种非常凉性的水果，那么当苦瓜与山竹这两种非常凉性的食物碰在一起，食用后可能就会对身体造成损害，特别是对于本身阴寒虚弱的人来说，一起食用苦瓜与山竹会加重症状，使得原本寒性的体质变得更加的虚脱，所以一定要慎食。第三，
苦瓜不能与猪排一起食用。苦瓜中有一种酸性的物质，在正常的情况下被人体吸收后，对提高机体的免疫力、缓解心脑血管疾病都是非常有好处的。但是如果说苦瓜与猪排一起食用，因为猪排中富含钙这种物质，所以与苦瓜中的酸性物质会发生化学反应，会生成一种叫做草酸钙的物质。这种物质是不溶于人体内的，所以会极大的影响钙质的吸收。第四，苦瓜加南瓜。苦瓜具有清肝明目、清热降火的功效，南瓜则具有排毒养颜、强身健体、健脾和胃的作用。但如果同时，会破坏南瓜中丰富的维生素 C， 所以不建议同时。第五，不能和豆腐一起吃。豆腐是由黄豆加工制作而成，其含有大量的蛋白质、钙质和多种的矿物质、维生素等，单独的进食可为身体提供多种所需要的营养物质。但是苦瓜含有大量的草酸，如果两者同时进食，会影响钙质的吸收，还会引起结石等的病症，危害身体的健康。第六，苦瓜与沙丁鱼。苦瓜与沙丁鱼是两种相克的食物，因为这两种食物一起食用以后，会让人体一些细胞特别的敏感，导致产生严重的过敏症状，特别是那些过敏性体质的人群，是不建议把苦瓜和沙丁鱼一起食用的，容易发生荨麻疹这种过敏性的皮肤病，对身体的健康造成一定的损伤。苦瓜的营养价值非常的高，第一，它可以提高免疫力。苦瓜中含有的苦瓜多糖，可别小看这种物质，它是一种天然的能够提高免疫力的物质。因为能够提高免疫力，所以苦瓜多糖还常常被用来制作抗肿瘤的药物。第二，美容养颜。很多女性朋友也会选择吃苦瓜来达到护肤的效果，每天吃点苦瓜能够促进皮肤的新陈代谢和吸收，让我们的皮肤变得更加的紧致有弹性。另外，苦瓜还可以清热养血益气，补肾健脾，滋肝明目，对于治疗痢疾、疮肿、中暑、发热、痱子过多及结膜炎等的病都有一定的辅助效果。苦瓜的维生素 C 含量很高，具有预防坏血病、保护细胞膜、防止动脉粥样硬化、提高机体应激能力、保护心脏等的作用。苦瓜的营养和功效这么多，平时我们可以适量的多吃一些，但一定要注意不可同以上的食物一起同食，以免给身体带来不必要的伤害。好了，朋友们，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内容对您有所帮助的话，就请您给我点个赞吧。您的每个留言和点赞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和鼓励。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我们下期见。